两个人的爱情充满了太多变数，能走到一起已经十分幸运。那么十二星座中谁对待爱情才是最长情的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金牛座，金牛座的人非常老实本分，虽然有些木讷迟钝，不容易动情，但一旦陷入爱情就会倾尽所有，并且能够容忍对方的缺点。他们理想中的爱情属于日久生情，因此对爱情非常执着。巨蟹座，巨蟹座对待爱情非常专一和认真，温柔善良的巨蟹座愿意默默为恋人付出，不求任何回报。长情指数在十二星座中还是名列前茅的，但巨蟹座的人容易无视恋人的心情，总是把自己的立场来衡量恋人的一举一动，而且不听对方解释，这会导致感情的裂缝。狮子座的人非常爱面子，他们的爱比较直接，喜欢在家人和朋友面前秀恩爱。当狮子座的人喜欢上一个人时，他们心里没有别人，但是必须注意的是，不要试图挑战他们的自尊心和权威，否则即使你再有分量，他们也会离开你。想要获取更多星座资讯，欢迎点击关注按钮。